要紧哦，伤过大个火种，那再会乌鸡上险真机。台湾人对卫生听着上爱去国史馆掠金哦，瞧一下，敢那规身躯的血拢拢拍通呢。但是千万爱说哩，即个着做无好吼，就亲像新闻内底只阿伯共款，差一点仔真机哦。高雄六十岁阿伯呢，因为脚腿酸去掠金哦，愈大力个性愈有效，听着互伊啉一个吧。小腿的地方呢有一个红肿，病患中间不以为意，隔两周之后觉得肿胀的状况呢持续存在，而且越来越严重。倒脚腿肚呢，痛到无法度走路，坐轮椅防啥物病医才知影。是一个血肿所导致的一个腔室症候群。原来抓筋络的过程当中，因为外力造成血管破去，凝血聚在皮下，造成发炎甲肿起来，空隙压力一直压起来。最后医生切开倒脚的脚腿肚、皮肤甲筋膜，释放空隙的压力，排掉血水的人，断一半个位才来好起来。好在家在有较紧看医生，阿无组织会一直变成死亡，最后加上增肌一度。医生提醒，凝血功能歹人无适合抓筋络甲抓零。一般有心血管疾病的病患呢，都会吃一些抗凝血剂进行这个推拿呢。假设比较用力的时候，有可能造成一个皮下出血。陈哥发现抓筋络了后，患部出现肿起来，就应该爱去看医生。联合中心高雄报道。苹果欢庆15周年。送你百元 C 的礼券，再抽10万现金大奖，还有2018世足冠军赛门票，现在就下载台湾苹果日报 App。